在家养个袋鼠，那就是最完美的养宠体验。我家钢镚儿从小奶到大，在没结婚的年龄直接提前体验奶孩子的感受。来，大哥，别说话，松开！长大之后10盆扔里就走，水盆喝完就往出撇。哎，每天就捡这个盆，那是咔咔练深蹲，就练的我现在腿围和这个臀部曲线那都相当成规模。这样我还整不了你们。亲戚朋友来家玩，直接当一面表演个大扣篮，其实就是让我练完下肢再练上肢嘛。但是今天我决定改变这一切，人不能太优秀，不锈钢盆直接换牲口食槽，一个28斤，我看你还能扔动不？那扔盆你还会干啥？哎，这回算彻底稳妥了吧？哥，你这水盆给他拿出来吧，这里边有8个尿，这是喝。也是啊，那这么的，水盆拿出来，完了他喝水就给他那个小铁盆，一个小铁盆估计也翻不出来什么花。出来了，老我那个盆一天天能不能别再扔了？一天天。哎，大哥，别说话，松开！这样我还整不了你们，一天天除了扔盆，你还会干啥？都去养袋鼠吧，养最野的袋鼠。这嘴不能我一个人造啊！